那因为现在电费越来越贵的关系，所以这个大冰箱我们做了一个小巧思。如果今天有家人他去冰箱拿东西，然后忘记关冰箱门的话，我们在这边也会做一个感测的通知。假设开超过10秒钟，就会播报冰箱没关好，瑞穗牛奶会坏掉。牛奶会坏掉，所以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知道要赶快把冰箱检查，然后把它关起来，去做到一个省电的提醒。